欢迎收看第92期《我的世界对战视频》。史蒂夫正在家中熟睡，突然听到一声异响，赶忙起身查看，原来是末影人到来。经过史蒂夫一番了解，竟然是因为实体303攻击了所有生物的地盘。史蒂夫突然想起不远处的村庄，赶忙起身赶去查看情况。当史蒂夫赶到时，已经为时已晚，村庄到处弥漫着大火，村民都受到了不同程度的伤害。定睛一看，303就在不远处。此时的303也发现了史蒂夫，直接出击，二人混战成一团。赤手空拳的303不是史蒂夫的对手，召唤出夺命镰刀，在夺命镰刀的辅助加成下，成功击败了史蒂夫。周边的生物瞬间感觉世界都黑暗了，而此时一股神秘力量悄然靠近，进入到了史蒂夫的体内。正准备离开的303感到不对，史蒂夫突然觉醒，再次与303展开了大战。觉醒后的史蒂夫力量暴涨，实体303完全招架不住。一番大战过后，史蒂夫一记重击将303击败，而此时史蒂夫力量耗尽，也虚弱到了极点。还好末影人及时赶来，重伤的303在远处看着这一切悄然撤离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小伙伴们还想看哪些生物对战，欢迎评论区告诉老皮哦。我是老皮。